来，机械制造，我们上次讲到这一页哈，在讲这个机孔制、机轴制，重点就是机孔大写、机轴小写。好，那这个表哈，在你们课本21页讲完，继续讲重点。好来，这里就是配合符号的标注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在你们的课本的21页下面，这边有没有？哎，不是21页下面。你们课本没有，那没关系。有这个吗？第几页？11页下面。11页下面，好来看，啊，我知道，我刚才讲错了，应该是在课本第11页这边啊。最重点哈，来，我们来欣赏这个东西。你看 H8 斜线小 g7，前面是大写的。后面是英文字母小写，为什么这样写？大写就是孔，请你把孔圈起来。大写就是孔，它的孔是 H8，哦，公差等级圈起来，公差等级，对不对？为什么我们知道它叫机孔制？孔嘛，大写嘛，对不对？请你把机孔制圈起来。这个20叫什么？标称尺度，标称尺度圈起来。标称这是2个字，标称顾名思义是我们设计人员去标上去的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理想值，圈起来。再来啊，要会看哦。H 机孔是8是什么？公差等级，表示它是第8级。你还记得总共几级吗？糟糕，20级，对，20级。IT 01、IT 0、IT 1，到 IT 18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如果你不知道总共分20级，你就要打屁股，赶快去看前面老师教的。再来，斜线后面小 g 小的东西代表轴，所以这里轴公差，请你把轴公差圈起来，轴。7代表它是公差等级第7级啊，公差等级总共分几级？20级。对，你看这位同学上课有认真。IT 01、IT 0、IT 1，IT 18，各位看哦。好，讲完，这样知道哈。好，这个要会看，要会背，等到将来你们乙级检定。这个你就知道。好，再来，这是例题。例题我不讲，你大概给你看一下啊。有些同学我知道，毕业之后10年，家里没有钱，没有关系，这个我停在这里，自己看，你看你能不能回答。没有参考书没关系，你自己回答看看，答案给你参照，你可以随时暂停，好吧？好。你看他这里讲的重点是说什么字？机轴字，为什么？小写，有没有？好了，再来下一个重点是表面粗糙度。表面粗糙度，女生一定要学，对不对？女生爱不爱漂亮？漂亮。希望皮肤光滑。粗糙度重点来。表面粗糙度是指弓箭表面高低起伏，把高低起伏圈起来。高低起伏，高低起伏很明显，我们就说它很粗糙，对不对？也是弓箭表面。我们现在在讲第几页？有人不知道？第12页。12页，来啊！好，你只要圈起来啊。也就是表面轮廓纹理粗细程度，纹理粗细圈起来。粗细台语。粗叫做什么？台语粗，你的皮肤有够粗，对不对？对。你摸你的女朋友，你的皮肤有够粗。细台语叫什么？细粗。你台语比我还烂。对，你看这个干，不是干，是有。你的皮肤摸起来幼咪咪，好啊，粗细程度。好，请看下面图，俗称什么？光度，把光度圈起来。
喂，光度。表面粗糙度就是光度，越细的东西越会反光，还是越不会反光？对，所以你看有的人气色很好，女生晚上走过来，我汽车灯一照，哦，脸都是白的，反光啊，然后就整瞎了。吓死人！还有血棍，那是阿飘，知道哈？影响弓箭表面粗糙程度的最大2个因素，请你一定要圈。第一个，进刀量，进刀量圈起来。你们有没有去过车床？有没有玩过车床？车床不是有一个东西是圆柱体的，在旋转，这里是车刀。什么是进刀量？什么是进刀量？完蛋了，忘记了，还给老师了。进刀量叫这样，滴，这个叫进刀量。那往前叫做什么？完蛋了，好性改良。进刀深度。深度往前叫深度，这样叫进刀量，每转1圈前进的距离，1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们玩那个车床，有一个转，它就呜，有没有？这个叫进刀量。所以影响表面粗糙度的就是进刀量的大小，圈起来。刀鼻，刀鼻就是侧刀。这个地方叫鼻子，对不对？这样往前，我是拿侧面给你看，刀鼻。等到我们学到后面第9章工作机械车厢，你就知道叫刀鼻，就好像刘德华的鼻子一样，对不对？我们班上谁的鼻子最挺最漂亮？郭一章，郭一章，没错，这个叫刀鼻，对不对？他鼻子长得最挺最漂亮。哇，表示他那方面的能力很好，对不对？好来，好来这里，表面越粗糙越容易生锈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因为接触面积大，氧化。好来，下一个，这个就是图，给你参照。粗糙有没有？它会有一个表面粗度仪，粗糙度仪，用这个侦测。来，表面粗糙度依照其值大小分表面情况等级分为几种？5种，你不用记啦，把这5种圈一下。光胚面、粗切面、细切面、精切面以及超光面。超光面听起来比较光滑，还是比较粗糙？光滑，对，超光面。单位是这个会不会念？完蛋了，不会念。μm μ，完蛋了，不会。现在写起来。你要这个要知道哦。m 是10的负几？负3。μ 是10的负几？负6。再下去就是 n 是10的负几？负9。负9，太好了。这个写成中文叫什么？不知道。奈米。答对了，所以奈米就是 nm。这个写成中文叫什么？完蛋了。微米。你怎么知道？哇，饮料一杯。这个 μ 叫微。这个是什么？毫。对。对不对？奈米就是 nm。这个，所以你有没有听过微软？你有没有听过微软？微软就是做Microsoft 的那个 Windows 系统。你们不是有作业系统 ？Micro M-I-C-R-O 微软 Soft 没听过。
没听过？你们电脑用的这个作业系统，你不知道？我没听过。完蛋了。微软 Windows 系统 ，Micro 就是微 ，Soft 就是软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，这个要念 new， 呢，比如说奈米科技 ，M 就是公尺嘛 ，meter 公尺就是米，所以我们说奈米科技。抄起来，如果你不知道，你抄起来。读书眼到心到口到手到，我如果讲什么你都不知道，你怎么怎么进南科呢？怎么进南科呢？你跟工程师讲都讲不通，对不对？好来，所以各位同学，他这里讲的单位是 μm， 表示圈起来，这个东西就是微米。对不对？微软 ，OK。好，下一个，再来，这就是表面粗糙度跟表面工件的比较。刚才说过有5个程度，对不对？你只要知道这个就好了。像这个超光面，第一个，第二个精切面，第二个，第三个细切面，第三个粗切面，第四个光胚面，第5个。这个最粗糙了 ，RA 100，数字越大越粗糙。OK， 那你就会问了，老师10分钟过了。 10分钟怎么那么快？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好多得赶，我这样才，我讲那么快，真的，好吧，我答应你就是答应你 ，Promise is promise。